这个位置不清洗，后期准备大修发动机。粉丝们、兄弟们，你们好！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实用的用车技巧。经常有粉丝跟我反映到，他说冷车启动的时候会听到赫拉赫拉的声音，有的时候你会发现地油的压力不足，那这一点该如何去处理呢？今天来跟着小宋的镜头过来，看到了吗？这个位置总共 2.5 的 V6 的和 3.0 的，它总共有2个。锐志的话，你用的扳手是17的。皇冠的话，你用的是22的扳手，找个毛巾在这下面给它垫起来，对不对？垫起来的话，防止油漏下去，漏到发电机上面去了，这样的话不好，给它垫起来。用一个22的套筒，一定是套筒，不要用这个，容易把螺丝下滑。套筒套住之后，来 ，OK， 这样就下来了，慢一点，一定要注意慢一点。如果你们的发动机有哒啦哒啦的声音，冷车启动的话有声音，那就一定是这个问题，一定要把这个滤网，因为这个滤网的话，10个人最起码的话有7个人就根本就不会去给你保养这个滤网，你知道吧？所以呢，我建议大家自己动手去给它简单的去保养一下。但保养这个大家给它拧的时候一定要给它拧紧一点。好，大家看看吧，拆下来之后你看好脏是不是？重点不是这个，重点我要给大家见证奇迹的时刻了。看一下这个小滤网马上就要出来，就要让大家看到这个小滤网的话，踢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哎嘿，看到了吗？是不是很脏？上面的话很脏，是不是？看小滤网都堵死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只需要过来，看到了吗？看，用一个化油清洗剂给它简单的清洗一下，看，给它清洗一下之后，它就没有异响了。只要给它保养一下就行了。很多家人们呢根本就不会去保养，因为他们只会去换，不会去给你保养的。你看这上面好多杂质，从这边能看得到杂质，很脏的，那洗掉一点嘛，把这个洗干净，对不对？洗干净之后，来把这个得给它洗干净。这个螺丝它是一个喷油的，它从这边进来，经过滤网的，所以的话你也要给它洗干净。你看好脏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样洗干净之后，对不对？洗干净之后，你用毛巾给它擦一下，一定要给它擦干净一点。咱们既然选择保养，一定要给它擦干净。擦干净之后，看到了吗？看，它是放到这个位置的，这个位置直接给它塞进去，给它拧上就可以了。我来的话，只要给它拧紧就可以了。这个保养也是非常简单的。如果你们车子有异响，一定要去进行给它保养，就是 VVT 的人的这个的话，你找保养，我告诉你，你就是说你后期维修的成本越低，一定要记得给它拧紧，千万不要把丝拧滑了，差不多就行了，但是也要拧紧。好 ，OK， 这样的话这就保养好了。保养好之后，用这个给它喷一下，好，这样看的话它是不漏油的，是不是？这样的话它就可以保养好了。来，兄弟们，两边都要进行去保养的。你保养好之后，你的 VVT 的一个滤网就保养好了，后期你就不会是冷车启动异响，